图腾是观世音菩萨特批的心灵法门最具有特色的救人渡人的方式。喂，喂，你好，师傅。请讲。喂，我打通了，师傅上了，哎呀，我太能听了。师傅你好，就是给师傅请安。好，谢谢。感恩南无释迦牟尼佛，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，感恩南无大悲普光功德山河。师傅您好，就是请您帮忙给一个同修看一下图腾。师傅您听到吗？在听，请讲。他是1952年属龙的一位师兄，他好像今年是，他说今年是什么是生死劫，然后他想让您给他看一下他这个图腾。知道生死劫就念经啊，念消灾吉祥神咒化解，老老实实念经消业还债，不就好了吗？哦，那他就想问他，因为他有2点多做了个梦，梦见有个声音跟他说入土为安，然后他就想让您给他看看，他应该，他该许的也都许了，就想让您给他看看，他还需要再念多少张组合？许了就先按照他许的数量去念，去放生，去念礼佛。任何事情都是靠自己的心来改变。行，那就让他听录音。师傅，他的儿子还能问一下吗？师傅，赶快讲啊！他儿子是2012年属兔的，就是这孩子他咳嗽老是不好，没完没了的咳嗽。2012年是属兔的吗？对，男孩。想问是什么原因？都咳半个多月了。咳嗽一般就是肺有问题。还给他看了，吃了药，怎么老不见好呢？让他念36遍礼佛大忏悔文，上面是有一些业障。哦，就是他妈给他许了108遍的礼佛，还许了108张的组合。那就让他念呢。那您说这36遍礼佛是单门，除了他这个自个儿许的之外，再加36遍礼佛是吗？师傅，他已经许过了，就按照他的数量。哦，我看到的那个他小房子也没有这么大的数量，他已经讲出来了，就让他念，好吧？就像你们欠人家的债，人家讨到家里来了，讨到家门口来了，本来你欠人家5000块钱的，你要给人家1万，你愿意给你就给，因为你们讲出来了嘛。哦，行。师傅，那他念礼佛的时候怎么给他儿子求呢？师傅，消除他肺部的业障。哦，消除他肺部业障。那个放生您看还需要再放多少呢？他这2天也都在放呢。随缘放好了呀。哦，行。再见，再见。